山石，唐·韩愈。山石落却行径微，黄昏到寺蝙蝠飞。升堂作阶心语足，芭蕉叶大栀子肥。僧言古壁佛画好，渔火来照所见稀。铺床拂席置羹饭，疏立一足保我机。夜深静卧百重绝，清月出岭光入飞。天明独去无道路，出入高下穷烟飞。山红涧碧分烂漫，石涧松立皆石围。当流赤足踏涧石，水声唧唧风吹衣。人生如此自可乐，岂必局数为人机。皆哉吾党二三子，安得至老不更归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